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 Goris Timepiece GDC 4的小刚哦。那这一只表哦，整只表都是会发光哦，有夜光的。啊，如果想看这个它夜光的这个效果啊，小刚有把这个短片啊，这个 short video 放在这个小刚的这个频道里面，小刚会把这个连接放在这个留言区这边哦，大家可以按进去看一下哦。那这一只表小刚没有错，它是在2016-17年哦期间所推出的。但是在市场上哦，不论是新表也好，甚至是二手表啦，是能见度哦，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低啊，就是我们所谓说非常的罕见啊，几乎真的没有看几个朋友在戴。所以今年2023年啊，小刚非常开心，就是能入手到这一只哦，因为这一只要找一只非常品相非常好的，然后又完美。又是小刚我个人非常满意的这一种状态的一种二手表啦，是非常的难得，加上是这一种非常难找的表款啊，小刚今天终于买到这个法木兰啊这一款碳纤维啊 carbon 的这个 krypton， 那 krypton 的意思就是那个超人啊他的那个克星嘛，那个 krypton， 所以他就把他这个表做的会发光啊，就是晚上有夜光的时候。这一款它的全名叫做这个法木兰哦，这个 Frank Muller FM 的这一款 V45 哦，这个 Carbon Krypton， 就是这个碳纤维的这个系列哦。这一只表最特别哦，第一眼你会看到哦，它是有那一种类似电光绿的那一种立体啦 ，3D 的这一种非常大的阿拉伯的这一种字面哦，它这个刻度。那再加上它这个非常显眼哦，颜值非常的帅，这种锻造碳纤维哦，有的这个独特的这种纹理啊，在这个表壳上面这边，而且重量是非常非常的轻哦，好，所以整个颜值哦真的是非常的高哦。那它再将这个夜光的材质和碳纤维哦一体高温压缩锻造成型哦，甚至连表盘哦都是一样哦，你看到整个表盘也是这一种会发光哦，在表盘里面啊可以说是完全独一无二啊。有一点是非常喜欢的，就是那这一种工艺呢，它的如果你在市场上看到假表呢，便非常容易能辨别的出哦，因为它假表是真的无法做到完全一对一的这一种仿制品的那一个工艺啦，因为它这一种工艺啦，不论是在难度上或成本上啊，都是比较难去做到的哈。拿上手的时候啊，它这个 FM 哦，它品牌生产的这个 carbon 呢，几乎就是和这个 Richard Mille RM 一样，有非常高级的那一种手感了，不是几千块用的那一种碳纤维的这个工艺啊。那 FM 它的这个碳纤维品质跟质量哦，绝对是高级名表该有的这个工艺啊，而且重量是做到和 Richard Mille 理查德那种拿上手就非常非常轻的那种重量哦。小刚，我以前第一次拿 Richard Mille RM 的时候哦，一上手拿那个重量哦，真的是轻到啊，好像玩具表这样哦，有点吓到我，太厉害了，就是那一种，就类似是那一种感觉了。那表盘刻度字体的颜色、哦、非常的独特，而且还是一样哦，我最喜欢的这种 3D 立体的设计哦，几乎是没有在别的表哦看到一样的这个颜色哦，它这个表盘，那你讲它绿色，但又不完全像是绿色哦，那你说它是蓝色，但它也不像蓝色哦，那你们告诉我这个表盘颜色像什么颜色呢？这一只哦，它的编号是第88只哦，哦，这个我收到的时候啊，真的绝对是一大的惊喜啊。感觉真的是像中了彩票一样哦，非常的开心哦，哇，88哎，双号88哎。那说到表扣的部分呢，它是之前它那个旧款是按着去开关的嘛，所以很多表主有玩过这个 FM 的朋友也知道，它那个旧的表扣哦是非常容易有故障哦，就是你可能戴个两下它就可以坏掉了。那新款的这个表扣是重新改良过，是直接掰开来的哦，那还多了一个很精致的这个 FM 雷射的这个小 logo， 你会看到。我刚在这边再提了一次哦，能入手到这一款啊，真的是非常开心的事情哦。今年那这一款表在二级市场上啊，当然非常的罕见，而且你要入手新表哦，去到这个它的boutique啊专柜啊，也不是说要有就有货源的呢。那相比起 RM 理查德几百万的这个价格，你觉得如何？留言在下面让小刚知道。我们下期再见，我是小刚，拜拜。